要解决居住正义的问题啊，一定要大力的盖社会住宅啊，这个税制一定要改革，税制不改哈，只是让更多的这种建商去炒房而已。还有一个是，那租金补贴要健全。那当然选举到了哈，大家也开始在出各种政见。我最近看到这个赖清德也说要盖百万户社宅，问题是蔡总统200,000户社宅都跳票了，你这个百万户会不会在跳票基础上跳票更多？那我最近要看出你们两个人哦，作为关于这个青年的居住问题，一个说一个是说让青年买房的贷款年限从30年变40年，那侯友就干脆加码说免头期款。其实我要跟大家讲哦，重点是房价，你那个贷款年限哦从30年变40年，只是缴钱的时间延长。至于说头期款第一次没有交，那只是以后要交更多啊。所以每次在讲说当年那个克林顿说笨蛋，问题是经济，我就想到这个你们这个笑话，你知道问题是房价，你贷款年限延长或者是头期款不付有什么用？所以我还是认为居住正义是要用做的，不是用说的。那既然我在过去8年台北市长任内这个是做的不错，所以我也认为如果给我机会的话，我会把我们这个在台北还蛮成功的居住正义可以推广到全国去，特别是可以造福我们的年轻人。谢谢。